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，这是南韩艺界的大喜事。将受欢迎的艺人玄彬甲孙艺珍结婚了，到伫南韩上水的饭店华客山庄来举办着婚礼。这个新娘的捧花是和孙艺珍10年的好姊妹孔晓振来接到。讲这场的世纪婚礼开台票大约是500万。 创下关收视率的韩国喜剧《爱的迫降》，男女主角玄彬和孙艺珍，不管因是伫咧播戏，或者是伫咧戏外，感情长甘蜜甜。因3月31号正式结婚。 下早家族婚礼仪式公开，玄彬穿白色纱柱和孙艺珍徛点做伙，就亲像故事红仔册内底王子和公主。另外一张玄彬甲九九看孙艺珍2个人笑甲甜蜜蜜。因的婚礼就伫咧南韩上水饭店华客山庄举办。 婚礼仪式公开，现场用孙艺珍上介意的花来布置。另外，影片内底会当看到穿新娘衫的孙艺珍，慢慢行向因红晒身躯边，看起来足浪漫得酷的。上趣味，等捧花画面嘛公开。 幸好捧花叫好姊妹孔孝振接到，玄彬伫咧宣读誓言时，孙艺珍佮感动甲目屎暗流。这场婚礼邀请到玄彬17年的好朋友张东健、何志远、润儿、丁海寅。 根据韩国媒体报道，规场婚宴为找所在布置和门口的收位无包含新娘衫，就要开卖500万新台票。这场世纪婚礼办甲真抢眼，幕后买将看甲真感动，佮欣赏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品轩。想要跟我一起品味生活中的大小事吗？一定要赶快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